水土养一方人，谁不眷恋生我养我的故乡？故乡的山，故乡的水，故乡的人，汇成一首深情的诗歌。是啊，当离别后，乡愁成了一棵没有灵魂的树，永不老去。让我们来欣赏一首多伦多本地华裔诗人的原创诗歌《乡愁》，朗诵者夏花。有请夏花。各位观众，晚上好。经常来看我们节目的朋友们一定知道，这是我们第三次举办这样的晚会了。那么前两次都由我一个人担当独立的主持。那么今天呢，我要向大家，可能有些新朋友不认识我，所以呢，我也就高调一次自我介绍一下。我的名字叫夏花，来自泰戈尔的诗句“生如夏花之灿烂，死亦如秋叶之静美”。夏花和秋叶，它们在各自的季节绽放着自己的美丽，它们永远不可能相见。但是今天在我们的晚会上，不仅有我夏花，同样也有秋叶，所以我要为大家特别介绍一下这位著名的诗人秋叶先生。请秋叶先生站起来跟大家打个招呼好吗？好，这位就是秋叶先生。他曾经是中国广东省作协这个诗歌创作组的成员，加拿大华语诗人的协会理事。因为他本人呢，从80年代开始就在国内外的各种期刊上发表了这个自己的诗歌创作、翻译和歌词的译配等作品。今天呢，我要为大家朗诵的是他要抒发游子的思乡之情的一首作品，名字叫做《乡愁》。谢谢。母亲的血融进奔流的血脉，
跳动着青的韵律，染上了炽烈的色彩，树树燃烧的热情，片片都有。